小姐，你别紧张，只是电梯故障。快把电梯打开！小姐，你别过来！小姐，你别过来！我没有恶意。小姐，请你放松心情，深呼吸，深呼吸。啊，小姐，你别过来！哎，你别过来！哎，好好好。小姐，小姐，哎，先生没事吧？啊，快叫救护车！哦，好的。一个巴掌还不够，我看你没那么大仇吧。不是，我误会你了，刚才听警卫说是你救了我，谢谢你啊。不用客气，只要你不再甩我巴掌就谢天谢地了。拿。安大为，不是吧？安大为是我爸爸，我叫安丽娜，刚从澳洲回来。人长得美，家世又好，安丽娜这个名字取得真好听，这才是我要追求的目标。为了表示我的歉意和感谢，希望有机会能请你吃顿饭。只要不吃巴掌，吃几顿我都奉陪到底。
我的坚持成了你的负累。该怎样